Hello， 大家好，我是宇哥。今天呢，我们来讲《黄帝内经》。人体内的基因一半有可能是人类，而另一半呢，有可能是外星人的基因吗？中国古代呢，有一种神秘莫测的学问叫中医学，它足可以追溯到4000年前。然而这门学问呢，似乎凭空出世，没有任何的证据能够说明它的起源在哪里。据说人类的体内有来自于宇宙深处的外星基因，时至今日呢，这些外星人仍然生活在我们的身体里。他们是经络和灵魂的混合体，这一切的秘密都藏在了一本古老的经典《黄帝内经》当中。让我们开始今天的故事外星文明与中医起源之谜。以下的故事呢非常玄幻大家理性观看。从古至今呢，在人类的生命的过程中有许多奇异的生命现象，用目前的科学呢是无法得到答案的。对于这些生命现象归结为一个问题呢，就是我是谁，你又是谁？神奇并不违反自然，它违反的只是我们对自然的了解，而人类异常的生命现象正是如此。它原本呢就是真实存在，就活在我们每个人身体里的，只是我们不知道而已。钱德拉维克拉马辛格就说所有的证据都表明呢，我们都是同一个宇宙祖先的外星人。当一个新的行星系统形成的时候一些微生物呢就会随着彗星而到达其他的行星，然后呢在那个行星上繁衍进化。人类和地球上的其他的生物呢，只是整个宇宙系统的一部分。因此可见呢，我们每一个人都不仅仅只是一堆有序的蛋白体，一条条结构完好的基因链。同时呢，我们还是另外的什么东西。也就是说在我们的身体里呢，很有可能呢，还存在着另外一种生命结构，存在另外一种非物理性质的力量。这才是真正的我们。在探究人类身体深处的基因史呢，就必须要提到呢中国的一种古老文化，那就是中医学。西医诊病一般都是通过测量人体的各个数值，并将这些数值呢与正常的数值加以对比，然后做出判断。但这种诊断的方法呢太过于机械，往往潜伏着更大的危机，那就是误诊率一直居高不下。但中医呢则可以通过脉象、手相、面相呢对这个病情做出迅速的判断。据统计资料表明呢，中医的各项的诊断的准确率都是非常高的。比如舌诊的准确率一般是在94%左右。不但如此呢，中医的各项诊断方法呢还可以通过预测疾病的发生。可以这样说中医学呢可以囊括西医，因为中医的治疗技术中有一部分与当代的医学是相通的，比如说手术方法。但西医学呢无论如何呢是不能够涵盖中医的，因为西医里根本找不到一丁点中医的影子。有一句话就说世界可以没有西医，但是万万不能没有中医，否则呢人类的文明的损失就太大了。其实中国人在古代呢曾经就取得了令世界刮目相看的医疗成就。比如说这个《史记·扁鹊传》记载，渔夫是中国历史上的名医，但他究竟生活在什么年代呢？目前还不清楚，只知道呢他是一位很古的医师了。此人医术极高呢，割皮解肌绝脉结筋，树敌五脏精炼易行，无所不能。其中呢诺髓脑呢就是开颅手术。而这些记载呢到底真不真呢？许多人都认为它根本就不真实。在正统的医书上没有哪一位专家认为它是可信的，因为人们无法想象在遥远的古代是怎么可能有如此高的医术呢？可令人震惊的是在1865年在法国发现的一片圆形的头盖骨是属于石器时代的。后经解剖学专家呢保罗·白洛加教授的鉴定就得出了一个震惊世界的结论，就是早在石器时代呢，人们就在进行着脑外科手术了。后来世界各地又发现了数百件颅骨的证据呢，对于这个事例呢，人们信不信呢？大约相信的人是非常多的，因为它既有实物证据又有专家的证词。但如果法国人在石器时代就可以做开颅手术的话，那为什么中国人自己的开颅手术就不可能成真呢？从中国古代辉煌的医学成就看我们就相信这类记载有它真实的一面。试想一个连经络都可以在解剖学上证实的民族，做几例开颅手术还不是小菜一碟吗？事实上中医里有西医从来没有提到过的生命结构，例如经络，它就是人体中确实存在的生命现象，也是人体生命结构中不可缺少的部分。然而近100年来呢，世界各国的科学人员呢想破了脑袋也只能证实它的存在，却无法知道它的具体结构。其次呢，中医有些人体器官的位置与解剖学呢明显有不符，因此我们可以大胆地说
中医学里就藏着人类生命的一些未解之谜。有人说人体内有另一种生命系统，有一半是外星人的基因。因为人体的经络并非是针对地球人的一部分而进行治疗的，而是对于人体内的外星生命系统来进行医治的。这也证明了为什么中医与现代医学有那么大的出入。因为现代医学是基于研究地球生命体的而人类文明中有许多的未解之谜，比如说埃及的金字塔玛雅人的编年历神话的同一性以及早期文献的相似点等等，他们都表现出来了文明程度远远的超过了现代科学的研究结论。而在这些诸多的未解之谜中最现实的谜案就是中国的中医了。它就好像是一具活化石在我们的眼前晃来晃去，几千年都过去了，而我们触摸它，研究它，忍受着它无言的嘲弄，可是就是不知其所以然。直到今天黄帝内经与易经、山海经号称三玄，依然还是像天书一样不可通解。而黄帝内经与中国古代神话中的黄帝本无关联，冠以黄帝之名是为了追溯本源。黄帝是中国传说中的古帝王，曾经有许多重大的发明，使后人受益匪浅，故中华民族一直以黄帝为祖先，历代后人均以黄帝子孙为荣。由此古人将一切的文物制度都有可能归功于黄帝名下。而黄帝内经是一部集纳本，而非原著作，可能是战国到汉代期间许多人是整理了上古医书的结果。如果这么说的话，那在此之前应该有大量的原始的古医书的存在可是这些古医书又在哪里呢？中医学就是这样一种奇怪的东西成系统的中医学黄帝内经大约出现在春秋战国之际，而春秋之前找不到任何中医学的来历的线索。东汉以后又没有任何人有能力对它进行增补，所以在短短的200年左右的时间内它一下子就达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而这一经达到后人就再也无法超越了。这就好像是从石头缝里蹦出来的孙悟空一样所以在这儿逻辑上是无法成立的因为一种医学想要达到一定的程度必须要经过漫长的时间的酝酿不可而一种东西历史越长，留下的遗迹也会越多。可是中医没有关于其起源的任何证据，这就是我们面临的问题。那什么才能够证明中医的起源呢？最有说服力的证据就是文字，比如说古老的文字甲骨文。可惜在已经发现的15万片的甲骨文当中没有任何关于中医的确切的记载。据经统计甲骨文涉及到医药的文字有323片415条卜辞，记载了病名20多种，但这也不能够证明中医的起源因为看不到理论和思维的线索所以只能说当时有医药的记载而已。然而对于甲骨文的研究虽然历时100年之久但取得的成绩却是十分有限的。在5000多个单字中目前无可争议的可识别的仅有1000多个，而我们用了100年仅仅认识了5个甲骨文，平均每20年认识1个字儿。如果按照这个速度现有的甲骨文的单字我们需要再研究个8万年才能够全部破解。看来在我们研究甲骨文没有突破之前不太可能从文字的方面而找到确实的证据了。那么考古证据呢？关于中医的考古证据100多年来基本没有太大的进展。在1972年人们在河南的新郑县出土了一枚石器，长约6.3厘米，一端为圆形，可按压按摩之用；一端为菱形可割破肿胀。据说此物即为砭石，可以说是中医起源唯一考古的证据了。关于砭石的史料之中有许多的记载。《山海经·东山经》里记载高氏之山，其下多真石也。我们也不知道真石为何物幸而有唐代的颜师古注云：真所以刺病也，所谓砭石，即石针也。所以看来此真石也就如同刀一般，是一种医疗器具。但是这种医疗器具西医里也有很多的应用并不能作为中医起源的证据所以文字记载无证据，考古上也没有证据。那么中医的起源就只有远古的几条神话传说了。在《淮南子·修物训》中记载远古的时候人们常常患病，但是当时还不知道如何治疗，病人只好在痛苦中挣扎，呼天喊地凄惨的叫声。有一位叫做炎帝的人或者是神实在是于心不忍于是就决心解除民间的疾苦。他就开始尝试用草药来治病，但又不知药性
所以只好以身试药，拿来各种的草药呢自己就吃下去，自此呢来确定药性和疗效。是药就3分毒嘛，所以这样做呢是很危险的。据说炎帝呢有一天就中了70多次毒，而文中的炎帝呢即为神农氏，这大约就是中医起源神农氏，而神农尝百草的最早的版本。以后的许多史记中呢都沿用了这个版本。史记纲建中就记载呢，神农尝百草实有医药。神话传说中呢，除了神农发明中医之外呢，实际上中医古代有名的大神都与中医的发明有关联。比如说黄帝呢，他是中国神位最高的一位神灵，拥有许多项发明权，比如说农业、渔网、水井等等，其中也包括了中医学。而《黄帝内经》一开篇呢，就是黄帝问这个岐伯，看来他也参与了中医的发明嘛，所以书名以黄帝命名。伏羲呢，实际上是比黄帝更古老。但由于层累叠加的神话反而将它排到了黄帝之后，神迹呢好像也不如黄帝伟大。其实真正的中国祖先应该是伏羲，而不是黄帝。几乎所有的最早的神话呢都是说伏羲和女娲创造了人类，所以汉民族如此呢，西南许多少数民族的神话也是如此。伏羲不但创造了人类，而且还学问大得不得了。据说易经八卦呢就是他发明的。那几千年来呢，居然没有人能够真正的读懂。所以这样一个伟大的神灵呢，按照一元于圣的法则呢，伏羲氏呢也有可能是中医的发明人之一。而《黄帝世系》记载说，伏羲氏乃尝百草而制九针。在神话里还有一位神人呢，与中医的发明呢有瓜葛，那就是燧人氏。燧呢是一种石头，击打时就很容易出火星嘛，而古人呢将它称为阳燧。《韩非子》中就记载说呢，远古的时候人们不讲究卫生随手呢就从树上摘几个野果从地里拔几个萝卜从河里抓鱼捞几只蛤蜊呢，就直接放到嘴里就吃下去。所以这些东西恶臭而且伤腹胃嘛，当时的人就体弱多病。而有一位聪明的圣人就出现了，他就用击打碎石的办法发明了火。而火在生活中可就太有用了，有了火呢，人们就可以吃上熟食，并通过高温消毒呢，减少许多疾病的发生。人民为此就高兴将这位圣人就推为了首领，并给他了一个尊号呢，叫燧人氏。以上呢几乎都是关于中医起源的所有资料了。但这些神话都能够告诉我们什么呢？事实上呢，就是现在的研究者们虽然在讨论中医的起源史都引用了上述的资料，但他们并不真的都相信如果神话都不能用作起源的资料，那我们就没有任何可以进行研究的凭证了呀。因此到了现在，中医的起源仍然像一团谜，它来的非常的突然，就好像从天上掉下来一样。在所有研究起源的努力都失败了以后呢，我们也许应该承认中医没有起源，或者说呢，没有传统意义上的起源。上面我们谈到了《黄帝内经》的成书的年代经专家考证呢，成书呢是在战国到秦汉之际，距今呢至少有2500年左右。但是呢，《内经》的成书的年代绝不等于中医出现的年代，而只能是当时的中医被记录下来的年代而已。那么中医到底是什么时候形成的呢？其实关于中医的理论的形成时间呢，《内经》中本来就有十分明确的记载，即中医的理论形成于神话中的黄帝时期。但目前呢，却很少有人相信这个说法呀。那我们可以考察中国的巫医出现的时间，恰好与黄帝时期同期。因此呢，中医的理论的形成至少是在西周的初期。在4000多年前呢，中国正处在商朝，当时的中国刚从陶器时代呢进入了青铜时代，生产力落后就不用说了，而当时的文化也很落后，目前还没有当时确切的社会文明记载。但中医的理论水平却高于当时的文化总体水平比如说中医的五运六气学说就高于当时的天文学。在这样的时代里，人们每天都在想着如何填饱肚子根本就没有时间和精力去研究人体的经络这样的问题。因此呢，从生产力发展的水平上来看呢，当时就不太可能发明中医理论。这么一来呢，就只能得出一种推论了，那就是中医呢有可能不是起源于地球文明。而《黄帝内经》中的2部分呢，都是以问答的形式来写成的，一问一答，格式呢基本相同。问答的关系有2种一是皇帝问，臣下答；一是臣下问，皇帝答。而问答呢是古代的一种文风，一种文体的出现呢，总是有它的原因的。因此呢，我们将这种问答的文体上溯至遥远的古代
它绝不是战国秦汉，也不是西周春秋。这种大规模的一致性文体形成呢，肯定是有其历史原因的。因此可以猜测呢，《黄帝内经》呢是起源于一场问答。那么是什么人在遥远的古代传授了像《易经》《黄帝内经》这样高深莫测的知识呢？根据《黄帝内经》上提供的证据呢，我们认为《内经》的对话的形式其中就包含了中医的起源，而中医呢，有可能起源于神灵这是上古的神呢对人类进行的教育和传授的结果。此神呢，也许并非是我们理解的那样，而是有着高深知识的某种地外文明生物。我们的祖先为了纪念中医不同寻常的来历呢，所以就使用了对话这种方式加以记录。其实呢，《黄帝内经》就是传授时的笔记的综合。那么向前追溯假说呢，在很久很久以前地球上呢就曾经出现过高度发达的文明。根据世界各族文明早期神话的记载呢，这次文明呢起源于神的教导，而这些神呢是从地球以外的地方而来到的。我们可以将其称为人类第一代文明。目前呢，有越来越多的证据表明呢，史前文明是存在的。而远古假说就是说，突然有一天呢，天地之间发生了一场来历不明的大洪水，近1000米高的巨浪呢吞噬了平原以及谷地上的一切生灵，只有少数的人呢在荒凉的高原或者是高山顶上幸免于难。而此前的人类呢，拥有一切的文明都毁于了这场大洪水，包括医学。但洪水退去之后呢，幸存的人从高山上走下平原。他们在往日的废墟上找到了许多残留下来文明的成果，当然了，也包括医学嘛。但幸存的人类并非是洪水之前的精英他们是一些比较落后的牧羊人，本身没有太多的文化，因此尽管他们找到了以前高深的医学，但由于理解不了呢，也无法应用，所以病魔是不会体谅人类的苦衷的。在大洪水过后呢，废墟之上他们四处为虐，侵蚀着这些幸存者的生命。所以人类又面临着一次毁灭的危机。创造过洪水前的高度发达的文明而又离去的神呢，不忍心看着人类毁于病魔，不得不再一次光临地球，向被病痛折磨的人类传授了医学知识，讲授人体生命结构的形式。而那些洪水的幸存者呢，以山为名的部落指派最精明的人呢，向这些神去学习医学，并将这些知识用口传历史的方式呢记录下来。又过了若干年呢，人类开始有了自己的文字他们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呢，就是将记忆中的这些知识笔录下来，然后经过了汇总呢，最后就形成了2部书《易经》和《黄帝内经》。它们都是关于人类生命的最高认识易经是人体生命结构的符号模式，而《黄帝内经》呢，则是这一套符号模式的理论解释和实际操作。也就是说，大洪水之后呢，我们接触了中医的时候呢，它就是一部相当完整的医学体系。但由于当时没有太多的时间呢，也由于幸存者太落后呢，因此中医的理论呢就开始与实际的操作水平脱节。为了便于人类的实际应用呢，这些地球以外的传授者呢，用某种极其先进的仪器对自然的植物呢进行了扫描，而编制了一个较为详尽的目录，也就是最早的本草。故古史就记载呢，神农者编草木，始尝百草，时有医药。人类虽然通过他们得到了十分高深的医学，但是一直对它的理论呢理解不透。为什么《山海经》《黄帝内经》会写人体内存在另一种生命呢？如果真的是外星人传授给我们祖先这些知识的话，那我们的基因中是否与外星人有着联系呢？我们即将进入神奇的中医学，这是一次跨越几千年的对话，也是一次解开人体之谜的探索之旅。让我们下集再见吧。那么好了，故事呢，宇哥也就讲完了。